劝学。先秦荀子。君子曰：“学不可已矣。”青，取之于蓝而青于蓝。冰，水为之而寒于水。木直中绳，柔以为轮，其曲中规。虽有槁抱，不复挺者，柔是之然也。故木受绳则直，机就立则立。君子博学而日参省乎己，则知明而行无过矣。故不登高山，不知天之高也；不临深溪，不知地之厚也；不闻先王之遗言，不知学问之大也。前月以墨之子，生而同生，长而异俗，教许之然也。诗曰：“嗟尔君子，无恒安兮，敬共而位，好事正直。神之听之，戒而谨服。神莫大于化道，福莫长于无过。无常终日而思矣，不如须臾之所学也。无常其而忘矣，不如登高之博见也。登高而招，必非家常也，而见者远。顺风而呼，声非家己也，而闻者彰。假于马者，非立足也，而至千里。假舟楫者，非能水也，而决江河。君子生非义也，善假于物也。南方有鸟焉，名曰猛鸠，以羽为巢，而鞭之以发，系之为勺。风至勺者，卵破子死。巢非不完也，所系者然也。西方有木焉，名曰射钱，经长四寸，生于高山之上，而临宛任之渊。木精非能长也，所立者然也。蓬生麻中，不服而直。白沙在涅，鱼之俱黑。兰怀之根始为止，其见之朽，君子不进，庶人不服。其志非不美也，所见者然也。故君子居必则乡，游必就是，所以防邪僻而尽忠正也。物类之起，必有所始；荣辱之来，必向其德。肉腐出虫，鱼枯生度。怠慢忘身，祸灾乃作。强自取助，柔自取恕。邪会在身，倦之所构。失心若一，火就燥也；平地若一，水就失也。草木愁生，禽兽群焉，物各从其类也。是故治的章，而公室之焉；林木茂，而府金治焉；树成荫，而众鸟栖焉；蟋蟀而瑞居焉。故言有朝祸也，行有朝辱也。君子慎其所立乎？积土成山，风雨兴焉；积水成渊，蛟龙生焉；积善成德，而神明自得，圣心不已焉。故不积跬步，无以至千里；不积小流，无以成江海。骐骥一跃，不能十步；骡马十驾，功在不舍。锲而舍之，朽木不折；锲而不舍，金石可镂。隐无爪牙之力，筋骨之强，上食埃土，下饮黄泉，用心一也。谢禄贵而二毛，非折善之学无可寄托者，用心造也。是故无明明之志者，无昭昭之明；无昏昏之事者，无赫赫之功。行渠道者不至，是两君者不容。目不能两视而明，耳不能两听而通。赫舌无足而飞，实属五迹而穷。诗曰：“师鸠在桑，其子栖兮。书人君子，其义一兮。其义一兮，心如竭兮。故君子竭于一也。兮者，互搭鼓瑟，而流于出清；伯牙鼓琴，而六马仰慕。故声无小而不闻，形无隐而不行。欲在山而草木润，渊生珠而牙不枯。为善不积血，安有不闻者乎？学恶乎始，恶乎中。曰：其术则始乎诵经，终乎读礼；其义则始乎为事，终乎为圣人。真机历久则入，学至乎眉而后止也。故学术有终，若其义则不可须臾舍也。为之，人也；舍之，禽兽也。故书者，
正始之地也。师者，终生之所止也。理者，法之大分，类之纲纪也。故学之乎理而止矣。夫是之谓道德之极，礼之基本也，乐之中和也，诗书之宝也，春秋之威也，在天地之间者必矣。君子之学也，入乎耳，著乎心，不乎四体，行乎动静。端而言，软而动，一可以为法则。小人之学也，入乎耳，出乎口，口耳之间，则四寸耳，何足以美七尺之躯哉？古之学者为己，今之学者为人。君子之学也，以美其身；小人之学也，以为禽犊。故不问而告谓之傲，问一而告二谓之杂。傲非也，杂非也。君子如象矣。学莫辩乎尽其人。理论法而不说，诗书故而不切，春秋约而不素。方其人之习君子之说，则尊以辩矣，周于是矣。故曰：学莫偏乎尽其人，学之精莫素乎好其人。龙礼次之，上不能好其人，下不能龙礼，安特将学杂时志，顺诗书而已耳？则莫使穷年，不免为陋儒而已。将元先王本人义，则理正其精为西境也。若弃求领，屈无止而顿之，顺者不可胜数也。不道理解，以诗书为之，辟之有以止策和也，以歌充属也，以追参胡也，不可以得之矣。故龙礼虽未明，法是也；不龙礼虽察变，散如也。问苦者，勿告也；告苦者，勿问也；说苦者，勿听也；有争气者，勿于辩也。故必由其道至，然后皆之，非其道则避之。故理公而后可于言道之方，辞顺而后可于言道之理，色从而后可于言道之治。故未可于言而言，谓之傲；可于言而不言，谓之隐。不观其色而言，谓古。故君子不傲，不隐，不古，谨顺其身。诗曰：匪教匪书，天子所与，此之谓也。百发失一，不足为善射；千里跬步不至，不足为善御；伦类不通，仁义不移，不足为善学。学也者，故学义之也。义出焉，一入焉，徒向之人也。其善者少，不善者多，皆正道直也。权之尽之，然后学者也。君子之夫不权不萃之，不足以为美也。故宋述以贯之，思索了以通之，为其人以处之，除其害者以持养之。使目非是无欲见也，使耳非是无欲闻也，使口非是无欲言也，使心非是无欲虑也。及至其志好之也，目好之五色，耳好之五声，口好之五味，心利之有天下。是故权力不能轻也，群众不能移也，天下不能当也。生乎由是，死乎由是，夫是之谓德操。德操然后能定，能定然后能应，能定能应，夫是之谓成人。天见其明，地见其光，君子贵其权也。